主要咳嗽是吧？咳是卡血，痰里面带血。右腋下疼是吧？从去年就开始痛了，你手按着疼不疼啊？但是不痛。这个时候有点，痰多不多？这段时间有点偏多。大小便怎么样啊？小便多，有没有用过这个哈乐啊？治疗前列腺增生的？没有，他之前用过这个药，靶向药。那是靶向药，这是靶向的啊。用这种靶向药的话，就容易咳血啊。胸闷跟这个运动有关系吗？他有冠心病，他的血管是粥样硬化，然后他的血会偏高。我看一下舌苔，你看您还有什么需要问我的吗？